点滴滴有想起我们的回忆吗？我知道你现在有一点慌张，但是你可不可以乖乖的让佳琪帮你戴上眼罩啊？然后听自他的指示，谢谢你。跟你在一起五年半了，我们经过了风风雨雨，一起相爱到今天。我学会了爱一个人是无条件的。在2011年的时候，我 fail 了我的 F4 拉比布。就在这个缘分之下，我竟然和你同班了。当我见到你背着书包走进来的时候，我就被你深深吸引了。没有想到过后就见到你和佳琪一起坐。我在想，难道你们是认识的？果然没有给我猜错，佳琪还有一帮朋友就成为了我们的媒人，我的故事就从这里开始。Bunny， 我喜欢你，因为你有一个长长的耳朵，还有一个很可爱的兔子牙。虽然一开始你很文静，但认识久了后就觉得你很伤疤。我最喜欢你够伤疤，可以跟我一起癫，还有一起疯狂。我也知道你很成熟，不会为了一点小事跟我吵，这就是你。因为这样，我能够看见我们的未来，能够看见你将会是我孩子的妈妈。在一起五年半了，我都会想要你陪伴在我身旁。久而久之，这已经成为了一个习惯，你已成为了我想要牵着手到老的那一位。我也相信我们还有很多事情和挑战，还要一起去面对，一起扶持对方，一起学习和成长。我陪你今日阿威嚟提亲，你系我最痛惜嘅一个，亦都系好照顾我哋，所以今日我真系唔知点样，好感动啊！到你未提亲的时候，成日都追你结婚，但系真系今日嚟提亲啊，我好唔舍得，好酸，真系想喊出嚟。阿爸同阿姨好放心，你嫁俾阿伟，佢系一个好男人，会尊重、孝顺、关心、长辈。我相信阿伟会对你好好，会俾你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。希望你嫁得开心啦，吓，搵到一个好嘅家庭啦，吓。
在这五年如果没有你的话，我不知道我生活会是怎样。可是今天我决定了和你每一天一起的度过我们的生活还有挑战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